開始伸出髮毛，流過了吧，忘記了嗎？窗紗邊餐台的配搭，曾經種花，如今暗啞。誰從屏幕裏看從前，而誰停下企我門前，猶如是18歲的青年，很討厭。誰人願伴你到成年，停留陣俗世裏浮潛，還難被伴你旅行，如途中加冕。只可惜風景都錯過，差一點方可親吻我，喜歡這觸摸。